是主播为您锁定杭州亚运的最新赛况，来关心到田径赛事400公尺跨栏，我国好手彭明阳在昨天的预赛呢是已经成功的闯进到决赛了。上一届可以看到呢，他在成都市大运，也就是今年七月举办的成都市大运，他是拿下了金牌的成绩。这一次呢要来挑战亚运的金牌啊，这个奖牌啊，希望能够全力以赴。当然可以看到他的双亲，也就是他的国手家庭啊，他不是田径这个国手家庭出身的，他的爸爸妈妈也都来到杭州替他加油。来听听稍早之前爸妈的访问。这次的选手都很强，那希望明阳能够更强，为中华队赢取一面奖牌。那明阳明天后天加油，一定都我跟老婆还有堂弟跟侄子今天来到了杭州，希望为明天明阳的比赛加油，希望他能够创造更好成绩，为国际争光。谢谢大家。好，可以看到彭爸爸跟彭妈妈呢，过去呢都是田径国手，可以呢看到他们这次特地来到这个杭州帮彭明阳加油打气。妈妈也说了，其实彭明阳每一次赛后赛前都会打电话给他，跟他做最后的一些分享。不过可以看到呢，其实这次呢彭明阳呢面临挑战真的非常的大，尤其是要跑到决赛之后呢，希望能够跑出他最好的成绩，来争取最好最好的荣耀。以上 TVBS 新闻在杭州的连线报道，将镜头还给彭妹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